美女，你让我夸一夸，你的容颜像朵花，古有西施今有你，买个头绳赛过七仙女，扎个小马尾就看你美不美。大眼睛又双眼皮，一看你就没头绳啊。地球只有你赛过七仙女，要想继续夸就请把钱花，美女气场震四方，武林豪杰都发慌，来个头绳扎头发，此生不缺银两花。美女美得让我五体投地啊，还是赚得到你的人民币，我一定会拿到你的人民币回家娶个媳妇儿去种地。小姐姐真美丽，能不能让我赚点你的人民币？夜市美女真不少，你们俩在其中是最好。怎么要这么夸？就是忽悠你们俩买个头绳扎一扎。为何我心砰砰跳？原来女王已驾到。女王此时心里想，小伙这么能讲，我就多花10块钱的让他爽一爽。不管以前你遇到过多少负心人，来到我的摊儿前一定要买头绳，这样你才能明白什么叫做把你钱赚了还撩了你的人。美女过来买头绳，漂亮的让我吃了魂，我突然发现了，你不仅买头绳，你还勾了我的魂。哥的颜值顶呱呱，衣服身材都很搭，能不能买几个头绳送给你的那个他？美女漂亮是为宝，我的小心脏啊受不了，买几个头绳我就能好。美女长得真得劲儿，差点把我迷得断了气儿。你若还有人情味儿，人工呼吸就能救了我的命儿。好像梦里见过你，原来是你小仙女。来我心中下场雨，好可以，从此不再忘记你。哎，美女身材就是好，世界把你当作宝，买个头绳那更好。美女长得真迷人，你看我的小眼神儿。突然之间晃了神儿。你要买个小头绳儿，我还赠送我这个人儿。